No.
皈依三经，皈依佛、皈依法、皈依僧，皈依佛生生世世不皈依外道天魔，皈依法生生世世不信奉外道邪教，皈依僧生生世世不跟随外道门徒，皈依佛境、皈依法境、皈依僧境，皈依佛、皈依法、皈依僧，皈依佛生生世世永不堕地狱，皈依法生生世世永不堕恶鬼，皈依僧生生世世永不堕畜生，皈依佛境、皈依法境、皈依僧境，皈依佛境、皈依法境、皈依僧境。
觉悉波耶萨婆，那来金翅波切那耶萨婆，摩婆利僧切那耶萨婆，南无恩来坦来波那亚耶，南无利波罗揭谛是波那耶萨婆，恩悉殿哆曼哆那哆哆耶萨婆。
弥陀佛，陀佛，弥陀佛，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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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弥陀佛，弥陀佛。借由善归功德力回向给所有舍去道众生，让他们能够业障消除，离苦得乐，往生三圣道，行进三宝，修学佛道，圆满无上菩提。慈悲伟大的佛陀，祈求你加倍让今天所有参加者、见闻者、学习者、善男子、善女人等，各个眷属阖家平安，身心健康，让他们事业能够顺利通达，精彩广进，家庭幸福美满，所求如意，自在吉祥，让他们在学佛路上能够少烦少恼，业障消除，禅定增长，智慧增长，慈悲增长，让他们都能发菩提心，行菩萨道，弘扬佛法，广度众生。也祈愿慈悲伟大的佛陀加倍泰国境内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经济繁荣，盛世稳定，世界和平，不再天灾人祸。更祈愿太皇陛下政功康泰，万寿无疆，愿将一切功德力回向十方化解一切众生，皆能离苦得乐，行进三宝，修学佛道，圆满无上菩提。祈愿慈悲伟大的佛陀接受弟子众等至诚的祈愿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